在后面找到这些配件，用十乘七十的螺丝固定，一边六颗螺丝，先把底部螺丝先上好。这两个口是朝上的，倾斜度是比较低。大家注意，这后面这孔是朝后的。有两个小孔的在上面，大孔朝后。有一根横管的在下面。
然后四片红色的梯形铁块。带有弧度的朝后。所用的螺丝均为10×70的型号。找到两个黑色衬套，然后把滑轮夹在中间，螺丝上面，把衬套放螺丝上面。下面安装最前面的两个红色的管子，然后有 U 型卡槽的朝上，一颗螺丝两个垫片，左右两边都先上好。把这两个连接在一块，然后把它卡到。哦，飞鸟是朝上的。对，然后再卡进去，然后卡进两边都一样，这边先放进去就 OK 了。这是安装好的，飞鸟记得朝上。下面是安装后面的两根横管，这是用来挂配件的。
黑色下胶圈，我插在这上面。然后放备重块，重块九块大，这里有个凹槽的是朝下，这个朝上。好，然后找到这个加码杆，这个头看还是有个凹槽的是朝下的。倾斜度朝下，然后带有铁管的朝下，然后滑轮的是朝前的。然后这里有两个黑色螺丝，拧紧就可以。把这拧紧，然后另外一边的话跟这安装棒是一样的。好。找到这个管，这个在前面。然后这边也一样，加上引体向上的位置。接下来上史密斯杆，先把史密斯杆挂钩挂上，再上两个滑套，这个看，这个朝后，这个朝外，这个。
两边炮筒。接下来上史密斯导杆，纯铁的啊，从上面往下穿，然后螺丝孔是朝上的，然后放减震胶圈、弹簧、挂钩。先放减震胶圈，再换弹簧，然后把挂钩放上，对准孔。两边都是一样的，先放胶圈，再放弹簧，最后放挂钩。接下来找到螺丝孔，从上往下穿，把史密斯导杆固定住。四个钢鳞片悬挂，一边两个，好，这安装就可以了，剩下就剩余的都是配件。